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一次的展演哦。那最主要呢，我们的主展件以榛柏，我们看到了这一颗的榛柏，整个是斜干树形的架构，斜干，然后看到整棵树的树像的白，这一些是色粒，它色粒跟溪水线之间的交错，形成了我们看到远方的一棵高海拔上面的一棵大树所呈现一个往风是这样吹，它的整个引导方向的一个立地环境所展演出来的一种风向型的一种斜干树形的架构。所以呢，这一棵称之为色粒文人树形的榛柏，哦，色有色粒嘛，文人它是全树高度一半以上才有出枝，所以叫做文人树形。好，这整个的流向呢，它往这边倾斜，就指引了各位这个格局呢，整个的摆设的流向在中间做一个焦点的一个依据。我们看到这一棵唐枫也是一样，它左边，哦，左边这边到右边这边，第一要枝在最底下，第二要枝往前营造出它的流向，所以彼此间的对应，你就看到整个格局的焦距是在汇集到中间来，好，然后呢，以这一颗李氏樱桃盛开的花，有没有看到？刚好昨天都含苞哦，今天全几乎全开了，好，90%都全开了。然后用它来做引导，因为焦距到中间的时候，用它来引导往这边来参观的意思，好，所以我们往这边走了以后呢，我们看到这个格局也是一样，我们在摆设一个习事组的展演的时候呢，最好把我们看到的第一棵树的流向，这一棵树有没有感觉到这里是一只手在邀请各位往这边延伸的一个形态没？好，所以邀请各位的这个有一点像迎客的感觉，好，迎客的感觉往这边，然后主展件呢，中间的焦距落在了这一棵白骨苏花，还有我们看到了雀梅刚长出新芽的整个的风貌，所以展眼间呢就感到有春天、夏天，还有秋冬进入初春的味道，好，所以整个的流向呢是集中在中间这个格局的。再往下面这一组来看，我们看到了古杜木，就像一个山坡上面延伸下来的半悬崖树形的架构，然后跌落到这一棵比较变异种的，我们看到的是浦江，好，浦江，它彼此间的对应，还有长寿梅之间的烘托，整个两个一个。半悬崖这边长寿梅的半悬崖去焦距落在这一颗变种的浦江上面，做一个互相依偎的一种形态美，好，然后呢我们看到了衬草的搭配，不要小看衬草，衬草之间呢它本身虽然小，虽然是复数，点缀了整个格局的那一种精彩度的一个线尾，好，还有这两个人在这边喝茶，是在喝红酒还是喝茶还是喝咖啡？好，你们自己想象。
好，再来我们看到窗前的这个格局也是一样，你们所见到的流向呢，一定要规整，规整到整个格局的焦距点的中央来。好，我们看到这一个赤冲跟长寿眉之间彼此间的对应，好，然后呢，用秤草呢去做一个点缀性的整个的中指线，啊，这是一个格局。然后我们再看这一颗古杜木呢，跟这一颗赤冲也是一样，它的流向是对应的。所以呢，在摆设习事组，你不能把流向忽略了。流向忽略了以后呢，将来你会看到这个格局是往外跑的，留不住，没有办法聚，哦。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一颗，这一颗是什么？鸡翅，鸡翅三干化干以后，它也有一个流向哦。各位看到往这边延伸的，哦，流向，然后举树叶子刚盛开的一个现象美，啊，哦，所以这有初春的感觉。然后呢，栀子花也是彼此间的流向对应到中间来，啊，哦，这就摆设的一个格局。好，我们再看班长的这一组，他最主要呢在展现第一个用渠木的基座，然后呢让整棵树的繁茂的形态美的半悬崖树形跟半风飘的文人树像的百日红互相去对焦的时候呢，你们有看到什么？看到秤草的布局。好，所以这个格局呢，我们要欣赏的就是些这些秤草不容易的整个生长在同一个盆器里面的堆叠形态的一个缩影。好，秤草呢，就山野草的一束，我们看到大自然里面山野草的布局的一个层面格局。好，我们跳回来这边，好，一样中间的这个格局呢，也是以山野草两颗。一颗我们看到九重葛还有七里香，然后它整个的流向性呢在山野草的布局做一个互相依偎的一个形态去创作。好，
是我们在那边，我们在那边。来，张老师，没啊，放。